来看到医疗的讯息，睡觉打呼当心可能是身体出现的状况。台中一位张先生在睡觉时鼾声雷动，产生了睡眠呼吸暂停的现象。直到医院就医检查，才发现是心脏跟肺脏压力指数高于了正常值，所以容易导致心脏、高血压等问题。后来院方就通过了 AI 的心电图测量，缩短了诊断跟治疗时间，也让张先生的睡眠品质大大提升。我是觉得很难转，我都不敢乱动。纸质简报说明张先生睡眠呼吸暂停的问题，因为平时睡觉鼾声雷动，让他的心脏和肺脏压力指数高于正常值，容易导致心脏、高血压等问题。这样子，那再加上说睡眠呼吸中止会导致他醒过来，那每个小时醒过来的次数，他有接近60次，所以几乎每分钟都有醒过来，会让他的睡眠品质非常的差。那睡眠品质差，它会有哪一些影响？就它会导致一些慢性疾病的发生。是打呼，它会造成喉部的慢性的伤害，然后甚至它这个震动会造成我们颈部内皮细胞的增生。那血管内皮细胞的增生会造成这个脑部的压力变高，脑部的血压变高，所以它甚至会产生颈动脉的内壁变厚，然后导致它的脑压变高。医师指出，因为呼吸中止缺氧，会让心脏、肺脏产生压力，造成各式各样的内科疾病。根据统计资料显示，台湾有超过20%的人，约近500万人患有睡眠障碍。过去检测要睡在医院接上各种电线，如今透过 AI 辅助，看心电图讯号变化就能知道。那譬如说我们睡眠呼吸中止的时候，人体受到一个压力，那所以它的交感神经会上升。那所以这中间心跳之间的一个间隔就会出现一些差异。那借由我这些分析这些心跳间隔之间的差异，就可以知道说它有没有发生一些睡眠呼吸中止或者是觉醒的一个情况。新型的第一个可以在家里就做一个检测了，就不用到医院又要预约，又要等1个多月，很不方便。医师表示，张先生后来接受扁桃腺手术治疗，并透过居家检测上传心电图讯号供 AI 追踪分析，目前状况良好，睡眠品质终于获得改善，家人也不再忍受鼾声的干扰。记者李金阳台中采访报道。